一青春的逝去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失去了勇敢的热爱生活的心。请相信，那些偷偷溜走的时光，催老了我们的容颜，却丰盈了我们的人生。我从不担心，你会走去更远的地方，看见更美的风景，或是遇上更好的人，因为那是属于你的幸福。只要能让我知道你很好，那我也会很好。此愿下有乔木，仰望天堂。三，就算终有一散，也别辜负相遇，好好相遇，好好告别人生，恰如三月花。经我一生一世念，来如飞花散似间，醉里不知年华现。四，清晨我们微笑出发，正午我们在原地绕圈圈，坚强地保持风度。黄昏我们看到相同的风景及日落，夜晚我们安慰自己，相信努力没白费。吉米，如果有来生，要化成一阵风，一瞬间也能成为永恒。没有善感的情怀，没有多情的眼睛，一半在雨里洒脱，一半在晨光里旅行。寂寞了，孤自去远行，把淡淡的思念筒带走，从不思念，从不爱恋。三毛说给自己听。六，愿世间所的等待都能如期而至，愿世间所有的幸福都能恰到好处。其故事的开头总是这样，适逢其会，猝不及防。故事的结局总是这样，花开两朵，天各一方。张嘉佳从你的全世界路过，把一个人至少拥有一个梦想，有一个理由去坚强。心若没有栖息的地方，到哪里都是在流浪。三毛，九，对于世界而言，你是一个人，但是对于某个人，你是他的整个世界。玛格丽特·米切尔，使我想看一场盛大的流星陨落的过程。我要一直不停许愿，许到沧海桑田，瞬息万变，直到靠近你微笑甜心的脸。十一，我遇见你，我记得你。这座城市天生就是适合谈恋爱，你天生就适合我的灵魂。王小波，十二小时后画在手腕上的表没有动，却带走了我们最好的时光。十三，我们要有最朴素的生活与最遥远的梦想，即使明日天寒地冻。路远马亡。十四，想要霸占你所有的美好，所以希望你对别人冷言冷语，唯独对我喜笑颜开。十五，有一天你会遇到到一个彩虹般绚丽的人，从此以后其他人不过就是匆匆浮云。十六，听闻你后来混得风生水起，可我还是喜欢当初那个与世无争的你。时机或许我们终究会有那么一天，牵着别人的手，遗忘对方。十八，我会努力让自己做到最好，即使所有人都看不到，即使时光还未老，即使你不能给我拥抱。十九，心有多远，你就能走多远。做一个温暖的人，浅浅笑，轻轻爱，稳稳走。二十，可怜我一世真情，也敌不过那善变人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